新国小太鼓队用精彩的表演感谢各界的爱心，这群孩子都是世界和平会中受扶助的对象，因为生长在贫弱或是危机家庭，让他们平时难得有机会可以到户外走走。为了一圆他们出游的梦想，台中市政府市议会以及世界和平会携手合作，10月26号啊，我们将在文心森林公园啊举办可能是我们社福界空前的一个全国的嘉年华。那么这个嘉年华呢，大概除了大概有将近20000人来参与之外，我们有安排40条文化之旅的路线，来带着全国的啊受饥儿的小朋友呢，来到我们台中来做文化之旅。我希望在这个活动里哈能给知道所有想付出爱心的人，能大家以一起的多付出一些爱心。这次活动，世界和平会是特别请市府协助规划了40条的文化观光路线，要让全国各地的受饥儿分成40辆游览车到台中来玩。不仅如此，届时还有公益嘉年华、九歌儿童剧团以及爱心晚会在文心公园登场。我相信每一位局长都有一句话要对孩子说，那我们只希望孩子，你的需要就是我们的责任。而且他们今年哦募款，不管哪一年募款，都是在内政部有办理公益签募条例，那这一点就请大家放心。那我祝福他们募款圆满顺利。所有的孩子都是我们的宝，任何小朋友需要，请找你的学校的校长。其实我们就是一个大家庭，那所有的孩子都是我们的宝贝啊，所以我们许他们一个未来，其实也是我们责无旁贷的责任。市府一级主管一人一句话，用行动表示对弱势孩童的关爱。世界和平会除了常年提供全国3500名受饥儿童爱心早餐之外，这次活动也欢迎民众响应，大家可以透过认购原油券的方式为孩子们尽一份心力。景君台中采访报道。